简单说，债券的价格它跟利率呈现反向的关系，当利率上涨的时候呢，价格就会下降。债券期间比较长的话，它承受的波动度比较高，利率呢也会比较高。现在殖利率公债呢，它现在大概在3.5%，20年公债的利率呢在3.78%，债券利率呢算在相对高点的位置，也就是说它价格呢是相对在低点，这也是为什么投资朋友现在会想要投资债券或债券 ETF 的原因。如果你选择是债券 ETF 的话，它投资有几个优点哦。第一个，它是买进一篮子的债券，所以呢相对呢它可以帮你分散一些风险。第二个，投资门槛比较低。第三个呢，它投资的标的透明度也比较高。第四个呢是相关的费用比较低，比如说像管理费比较低啦，还有就是在台湾投资债券 ETF 的话，它的交易税是0的。那投资债券 ETF 要留意的是，它是没有保本的 ETF， 还有呢它是没有涨跌幅的限制哦。投资债券 ETF 呢，可以就跟我们买卖股票方式是一样，只要拿起你的手机下单软体，然后输入股票代号就可以了。